当你来到贵州，你才知道贵阳人深更半夜的烧烤摊子才是这里隐藏副本。这是深夜的砂锅薄荷牛肉，小米辣和蒜泥齐刷刷下场，薄荷简单打底，新鲜牛肉随之入锅，一勺灵魂酱汁，2勺麻辣辣椒面，再来一把薄荷，混合着薄荷前调的清香，酱汁淡淡的厚重味道，带劲。小小土砂锅里头堆满脯蒜、折耳根、胡辣椒，最绝的是顶上放一坨生猪油，浇一勺酸汤，这是贵州的活油蘸水，放在烤盘边慢慢加热，烤到2面金黄的坨坨肉往里狠狠一裹，夹杂着折耳根、苦蒜这些料，直接原地升华。五花肉烤到滋滋冒油，包裹着生菜，再来一勺折耳根馋嘴花生，这就是贵阳人夜生活的信条。勇敢的人一定要试的黄心油炸皮蛋，折耳根、酸萝卜的清香和皮蛋味道混合在一起，能越吃越上头。